近期有很多客户在咨询，用我们的模块呢，能不能做成二十厘米厚的分拣机呢？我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这个是我们的一台样机，我量给大家看，它是不是在二十厘米厚之内呢？二十厘米之内，完全达到客户的要求。接下来我再带大家看看。 它里面是什么结构？首先，我们松掉面盖的螺丝，然后把面盖取出。大家可以看见啊，我们的模块用四个螺丝是固定在钣金上啊，固定在机架上，然后用我们专用的手牵组的线，把每一个盘连在这连接在一起。 最后一个盘出一条线，与我们的控制器连接，然后再接上电源，然后我们把面盖罩上，锁好螺丝，就可以通电了。这样一台分拣机就已经做好了。 接下来，我再带大家看看我们的模块是怎么植入到那个流水线上来。首先，我们在流水线上做一块底板，固定在机架上，然后把我们的模块按同样的方式固定在底板上，接好手牵手的线，然后再盖上面板，锁好螺丝。我们的模块呢，就完美的与流水线结合了。 您说这样做方便吗？